2周来，在马来西亚沙巴州附近海域失事的船只和中国游客的安危一直是国人关注的焦点。本周一，中国领事馆公布，已确认有4名中国游客遇难，除20名已获救的游客之外，仍有4名中国游客和1名船员失踪，而马方的搜救行动仍在进行。目前，涉事船长已被判处6个月监禁。马来西亚政府调查认定，涉事码头未经政府授权用于接待游客。涉事船只所持执照仅允许搭乘12人，而在事发时，船上竟实际搭载了28名中国游客，严重超载。如今，围绕善后和赔偿事宜还在协商。而就在本周4，沙巴州再次发生沉船悲剧，一艘载有15名马来西亚和印度尼西亚乘客的快艇，在午夜因遭受大浪冲击而翻覆，目前仅2人获救，包括1名婴儿在内的13人失踪。